再来，咱来看地方的新闻。台中一个姓邱的富人人去互诈骗集团骗去，损失超过400万。出来人唔甘愿，昨暝甲车手拐出来，想要甲驾驶。车手发现了后，赛车是随要走。也毋过，富人人的查某囝为着要甲查个变去的眼睛挂是真危险哦。落尾了报案了后，警方伫20分钟内就抓到车手甲送办。行车记录器翕到头前靠弯过来这台银色的轿车，因咧外顶头竟然有拍一个查某人。对另外一个角度看，轿车把甲速度放慢，想要甲伊后来，不过伊手慢条条歪放，要车个吹油门向前驶，真危险。诈欺集团常透过网络散布高获利讯息，并诱使被害人加码，直至领不回时，使之受骗。如遇有犯罪行为发生时，应迅速向警方报案。切勿事后施行正义，避免处罚。拍伫咧银联馆，这个查某是互诈骗集团骗的姓邱的混人伊的查某囝，因为互诈骗集团骗投资虚拟货币面交3遍，互伊骗400多万，11暗甲姓吴的车手骗出来，想要甲伊驾驶，对方看办事唔对，要驶车逃走，查某囝拍去银联馆要甲伊挡，互伊拖1公里受伤。本分局于本月11日下午获报，已有诈欺车手驾车逃逸，随即启动拦截围捕。20分钟内迅速查获涉案之吴姓男子。加上报案了，警方依照线索，伫20分钟就抓到姓吴的查某人，伫车内查到毒品，依照涉及毒品、肇事逃走、公共危险、毁损加诈欺等罪嫌，移送台中地检署。记者综合报道。